今天瑞塔姐姐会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玩具呢？变！哇哈！原来是乐吉尔的魔法棒玩具哦！小朋友们，你们喜欢吗？给我们点赞和关注哦！让我们一起去看一看吧 ，Let's go！ 哈，大家好，我是魔女瑞塔。现在呢，我需要找一个使者，拿着我的魔法包去人间传递真爱。可是，有没有人愿意呢？瑞塔，瑞塔，我愿意，我愿意，我是乐吉尔。啊，原来是乐吉尔啊！哇，乐吉尔，那现在呢，瑞塔魔女就来给你介绍一下这个包是怎么用的。哈哈，乐吉尔，我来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款就是我的魔法包，它要给你带去人间去传递真爱。可是怎么传递你知道吗？就要用这个包去帮助别人。这里有一个钮可以打开。哦，哇哦，这里面好丰富啊，这些东西都是可以折叠起来的，可以让你方便的带到人间。哈哈，这里还有一个桌子，看它是可以这种折叠收缩的桌子。还有这边，应有尽有，有微波炉，还有各种灶台、厨房，哎，这些都是可以立起来的。这里还有一个小冰箱，冰箱里面有很多饮料。哦，重要的是这里还有餐桌哟。好，看，我们的餐桌也是可以收缩的。还有这里准备了椅子，这个小椅子也是可以这样折叠的，哎，非常方便，随身携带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。哎，走到哪里都可以传递爱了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可以伸缩的桌子，拉出来，这底下有一个支撑点，把它弹出来就可以支住了。哦，对了，乐吉尔，正好最近我也没什么事情，那我就跟你一起去到人间去帮助人们传递爱吧。那我们赶紧去。好，刚刚乐吉尔带回来一个小朋友，他说他过生日，那魔女瑞塔当然要来帮忙啦，这样才可以收集爱嘛。所以呢，我安排她和乐吉尔在这个露天的小船里坐着休息，我来给他们做些吃的，庆祝她的生日。我要做什么呢？哈哈，这里有很多的材料可以自由发挥哦。哇，那瑞塔姐姐先从这个冰箱里打开，哇，都有些什么食材呢？哎，可以用这个鸡蛋，哈哈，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小盆盆，呼呼，就这样打碎鸡蛋放到盆子里，然后再拿这个打蛋器，搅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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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搅，倒到小盘子里，然后再放到烤箱里去。啊，好，放进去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用这个小锅做一些好吃的吧。哎，打开小锅，然后放一点饼干。哎，我们这个抽屉里还有很多饼干，我们只需要给它加热就可以了。哦吼，现在我们来加热饼干和面包吧。哇，又快又好。现在我再来准备一些炒菜好了。哎，拿出一些小盘子放在桌子上，然后我们还有一些小卡片哦，这个卡片可以，哎，把它放到这个小盘子上。哇，瑞塔很快就做出了一桌的饭菜了。那现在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微波炉里烤好了吗？哇，烤出了菠萝包还有牛角面包哦，一定够他们两个吃了吧。哇，香喷喷的锅里会是什么呢？哦，是烤鸡。哇，这么丰盛的饭菜呀，我从来都没有吃过，这是我过过最棒的生日了，瑞塔姐姐你辛苦了，谢谢你。不辛苦，只要你们吃得开心就好了。小伙伴，祝你生日快乐哟！啊，你怎么哭啦？我没有哭，我就是太激动了，流下的泪水。谢谢你，乐吉尔，谢谢你，瑞塔。啊！
神奇的泪水吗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原来真爱就是这种感情的真实流露啊。啊，哈哈，那我这次的任务成功了，哈哈哈哈。小朋友们，那你们喜欢这次的乐吉尔魔法包的玩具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一定要关注我们爱玩具的公众号，给我们点赞和评论哦。瑞塔姐姐这次做的非常对，对不对？要乐于助人，哈哈。幸运的小朋友有机会获得瑞塔姐姐送出的精美礼品哦。那我们下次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